进人真正有够少，非常少。疫情哦，真正大家吼，这店家吼了钱已经了足多啊。希望这波附近吼来这办这个活动吼，你是有人下嘛有人啊带动讲我带动这大的吼游客安尼，真好啦。现在人有渐渐进来了啦，希望这个活动吼，当带动咱安平地区吼，甲台南地区的迄个发展啦。从后疫情时期开始我们的观光的人口就慢慢的回流，我们的店家也非常期待10月份的那个国庆烟火可以来在我们的台南。那现在也很感谢文化局有把我们这个虎鲸也放在我们安平的水景公园这边。我相信我们在地的乡亲都非常的期待，说这个虎鲸在这里。虎鲸代表是一个威严，而且是一个安平。在这次安平，再加上安平，是不是多一层的安平？很有特色的这个欧卡在东兴洋行这边过去就是有它的一个历史对面这一片广大的一个水域又可以结合这个我相信这个也会让大家有一个很不同的一个感受很新的一个体验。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我是林怡婷。你知道安平即将迎接一位可爱的贵客吗？来自北方的虎鲸欧卡将在6月24抵达安平。不过因为疫情的关系，欧卡必须进行14天的居家隔离。正式解除隔离后，它将会游进安平旧聚落水域，展开为期3个月的安平之旅。全球最大的虎鲸装置艺术即将莅临安平。今年暑假准备好到安平一起享受夏天的味道了吗？现在让我们来听听文化局长怎么说吧。我是台南市政府文化局局长叶泽山，今天很高兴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个非常有趣又好玩的一个活动，叫做安平虎鲸欧卡 Go。那这个活动即将是在7月15号，在我们安平的水域东兴洋行前来做一个开幕。那这是描述一个400年前来自日本海有一只壮年的虎鲸。那因为洋流，结果漂流到我们台江内海这个地方。那台江内海其实过去就是很多的鲸豚汇集的地方，所以当地人都说这个地方叫做海安困，也就是说鲸鱼的意思。所以400年后，有一只欧卡的年轻的鲸鱼，希望循着祖先的足迹，再一次的来到安平这个地方。那届时晚上都会有很多的虎鲸的灯光秀，那假日的时候还会搭配一些烟火，所以会这样将整个安平的一个水域点缀得非常的漂亮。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6月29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会率先南部7县市，响应中央政府的日龄政策，由议长郭信良甲林养义、尹爱达利等议员共同宣布，台南市会已经伫厝顶装置528台太阳能板，每一档的发电量超过21万度，互台南市会成为日龄环保的地方议会。台南市因为日照充足，是发电太阳能节电上好的城市之一。市会徛伫咧响应中央政府政策，推广再生能源以及节能减碳立场，自108年起，伫厝尾顶增设太阳能供电设施，装置这设备不但互议会免开1分钱，而且阁会当赚到卖电的回馈金，互公有的房舍有效利用，不但利人，又阁利己。率先在南部区镇是装设太阳能板了以后。不但呢，节使整个的室内的温度减少35度，那整个的发电量呢也直线上升超乎原来的预期。那不但效果好，而且收入佳。那这种情形的话，希望能够其他的县市能够效法，而且是取之以对，让这个台湾呢能够早日成为非核家园，这是我们共同的期待。为了让台湾早日成为非核家园，台南市会响应中央政府日龄政策，伫会6月顶增设528台太阳能模组板，
自今年3月19日开始启用后，到现在已经累计发电76000瓦度的电，平均起来每个月阁会当赚到1万外块回馈金，每档更会当减少124000瓦公斤的碳排放，不但对着环保，也则是财政支出拢真有帮助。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国庆筹备会正式宣布，今年的国庆宴会决定伫台南的安平渔光岛举办。议员周丽珍伫个议会定期会自由发言，都关心国庆宴会场地交通问题。市长表示，市府已经准备好啊，要来迎接至少10万人起跳的观光人潮。中央27号公布，今年国庆宴会确定伫安平渔光岛以后，商务议员周丽珍伫自由发言表示，虽然最后选定伫伊个选区相当欢喜，不过一方面嘛真烦恼，因为就过去渔光岛艺术季轰动以后，造成交通拍架的经验，伊要求市府一定要加强交通疏导甲管制。对此，市长表示，伊预估到时10万到20万的人潮。当初向中央提案的已经有相关应用计划，会搁再加强。整个的交通一定要规划得好，不管是流动厕所啊，然后停车场一定要准备得很好，这样才能让全国的民众可以进来我们安平。我们估计那个会到场的人以过去的标准来看少则10万人，多则20万人。建议给中央的几个地方，我们都有提出相对应的计划。那如果现在安平渔光岛中选，我们就依照那个计划，因为中央审视过我们的计划，他们也同意，但是我们就是还会再检视这个计划，把它强化。另外，议员嘛关心南区昆新、喜洲甲万里较偏僻所在时段，要看医生的交通困难，所以希望争取消防公车个满意度优势，会当方便在当地长辈去市立病院，同时解决交通甲就医的问题。台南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议员蔡小薇伫个自由发言，除了争取东区的活动中心以外，嘛指出目前唐德宗纪念公园是用公共艺术品，企图要暗砍唐德宗历史这段历史，所以要求市府重视，正面来看待。这个纪念公园的主角是唐德宗，毋是艺术品。阮台南大正公园也是现在唐德宗纪念公园，主要是台南目前上大的交通圆环，嘛是见证城市发展甲过去维权统治。议员蔡小薇表示，目前圆环当中所设的迎风之舞公共艺术，伊强调并毋是无艺术价值，但事实上公园的主角应该是唐德宗律师。所以希望市长将唐德宗铜像刷到公园中央，嘛代表台湾真正迈向转型正义。我们都希望能够追求这个过去在历史过程中一些受害者他的公平。所以在这边呢，我也希望未来有可能，市长，我们把汤泽章律师摆在他正确的位置。我们应该要让整个民生绿园过去的历史记忆，可以让民众不管是来台南市的，或者是台南市民，就像先前我们的市长以及我们的文史团体，大家都公开的呼吁，希望可以募资来购下我们汤德章的故居。显而易见，大家对于汤德章律师过去在228事件救了许多的台南人，或者是他过去在这边有许多我们的先烈，在我们的汤德章公园这里来处决的时候，他更具有更多的历史背景。市长，未来是不是有可能我们重新考量一下，将我们的汤德章律师摆置在正确的位置上面？是不是要把他的铜像放在他的故居？我觉得是可以，大家多知州广益的哈。大家这个不，市长，我意思是说，把它摆在正中央，就是原本我们的这个迎风之舞的雕塑品上面。这个也是相当可以讨论的，要不然那个艺术品也要找一个地方，迎风之舞的这个雕像应该也可以找一个地方来放置的。另外，因应振兴3倍券的发放，议员蔡小薇除了呼吁市府提前举办大型活动，参像台南购物节、宝可梦，或者是古都马拉松等等，来吸引民众加倍消费优惠，嘛鼓励商店推广。
要求市府成立定型更的专责小组，来应付了民众所拄到的疑难杂症。咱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机关蔡淑慧为服务案件当中发现有中介收入等劣势，需要申请养护中心称谓的时阵，竟然会被中心用各种的理由拒绝。所以议员伫议会自由发言，都要求社会局所属的案用机构当中，所有称谓的资讯一定要公开透明，你毋是爱民意代表出面才有称谓。对着外科中介收入补助的民众来讲，固定的开销扣掉生活费用就已经足困难，所以一旦有养护中心的需求，接当外科公费的中心。不过议员蔡淑慧表示，根据因所受理的服务案件，拢是需要一间一间去问，才有称谓就做麻烦，更何况无资源的劣势，甚至会被中心用各种的理由拒绝。议员要求甲市府签约的养护中心，因的相关资讯一定要透明，毋是靠关系才法度找到称谓。请社会局，既然他接受我们公费的那个签约，就有签约你就有约束力，是每一家养护中心只要跟我们社会局签约，应该把他们剩余的公费的床，然后上网，把它的通通到我们的官方网站上网。我们只要查出我们只要上我们社会局，我们就知道哪一家养护中心目前有公费的空床，可以让我们去登记。用这个方式可能会比较方便，好不好？报告议员，现阶段是这样，空床位的话，在我们网站上、网页上面是有空床位，但是现阶段执行方式的话，因为有时候低收入他去谋合去没有很困难，都透过公所跟社会局这边，如果有这个案件，透过李领长这边反映上来之后，知道这个案件的时候，就直接帮他去做媒合。为了公平起见，不管是一般民众，或者是给收入户，只要有安养需求，拢法度优先选择离家己厝内上近的中心来照顾，冇加上上网地当顶，临时也爱民意代表出面，或者是公所媒合才会当。当然申请公费的敬老院，敢会有空床，却因为受到法令伫人力规范的限制，一直无法度说出，嘛要求检讨。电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休困者马上登来新闻细聊。跟我们一起走进阅读森林吧！我们将阅读分成6大主题。首先邀请到新时代作家杨富敏、江儿、李炳书、阿春爸、IG 作家，来到台南爱读册节目中与您见面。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急性尿滴瘤这款症头较容易发生伫60岁以上的男性，原因通常是因为膀胱出口脱掉的、尿壶腺肥大或者是神经系统的问题。如果症状较轻，会当用药物来改善；若是较严重，就会当透过尿壶腺镭射手术来做治疗。基美医学中心最近有一项病例，一位60岁的男性因为尿紧、放尿慢，又搁放袂清气。常常有一天甚至8点钟无放尿，膀胱愈来愈长，互伊真艰苦。来到基美挂急诊，诊断出是急性尿滞留的状况。病人一开始来的时候，有一些症状，就是说他已经过了一段时间，好几个小时都没有尿，然后觉得膀胱部分就是耻骨上的部分，觉得很肿胀，然后出出来还会很痛的感觉。有些病人合并一些急尿感，可是解不出来。除此之外的话，有些病人很胀了。他会有一些漏尿的情况，所以这种情况我们大概可以评估就去一些理学检查，比如说摸一摸他耻骨上的部分，会觉得胀胀硬硬的，大部分这种情况不外乎就是急性尿滞留。那造成原因其实非常多不过男性比较常见，但男性部分大概占了女性的大概13:1的比例了那除此之外男性的部分大部分的情况都是因为摄护腺肥大所造成，大概占了1半左右。
因为急性鸟治疗会互尿回流到膀胱，造成腰子的损害。若是无用药改善，就要用导尿的方式将尿排出来。如果一旦胀尿胀得太久的话，它可能会造成那个尿液的逆流，伤害到肾脏。所以原则的话，我们要保护肾脏，不要伤害到肾脏。啊，第二的话就是我们要把这个尿液引流出来。最直接的就是放个尿管。啊，有些病人的话，因为尿道本身有问题，就是说尿道之前有开过刀、有狭窄，真的受过伤，一般的尿管是放不进去。这种情况的话，但我们可以放个耻骨上的罩瘘，暂时性的缓解他的尿胀的问题。若是症状较严重，医生嘛建议用射护线镭射手术来治疗，不但空喙较细，复原的时间嘛较紧，而且手术第二天就当用路程家己轻松放尿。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为了推动科学教育，提升台南市学生的实力，市府规划3档内成立8间自助教育甲科技中心，现主是已经全部拢完工。除了是全国上界侪县市，未来嘛会提供课程教学示范、甲设备资源，方便学校进行系统性的科技教学。因应未来所需要的人才，拢是需要知识整合甲科技运用的能力。市府也积极推动科学教育，其中上重要的规划之一，就是建设科技中心。教育局也规划3年打造8间的科技中心，也伫今年来完成，成为全台湾上侪科技中心的城市。每一间中心拢依照无同的主题来规划特色课程，不管是倒一间中心，拢是强调互学生家己动手实做，来培养因的科学素养。有关台南市的科技中心从107年到109年，总共完成了8所科技中心。这个科技中心现在是在配合一些新课纲，我们结合了科学、科技、工程、艺术、数学跨领域的结合。我们知道现在的孩子是一个科技导向，我们从以前的单纯的学，到现在的想，到实做。跟他的生活、跟他的科技、跟他的使用全部再结合在一起，那我们来建立了这个科技的教室。科技中心除了会定期举办政治教师的培育以外，也会协助范围内各中小学科学相关的课程，并利用寒暑假来办理社区推广活动甲亲子的营队，让科技应用更加生活化。那这个科技教室里面总共有4个功能，第一个是课程的研发。那这是由我们的种子老师都是定期的集会来开发一些新的课程。那课程开发完以后，我们就做老师的研习。那做了老师的研习以外，就是让孩子来实作。那这个8所科技中心附近的学校都可以来这个地方共享这些资源，然后共享所有的东西。那刚才我们有看到很多的作品，我想这个就是我们的孩子他能够展现他的所有的创作。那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发现说，孩子越来越聪明了，老师跟他提了以后，他有很多很多的发想，有很多的创作都是意外的。那我们也希望这个未来在孩子在经过这些训练以后，可以跟我们的全国科展或者一些成果的发表做一些结合，我们让我们的孩子能够在教育里面再大放异彩。除了透过科技中心的推动，教育局也表示，将会伫相关的师资方面持续来努力，提供学生上好的学习环境，共同培育未来社会所需要的人才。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自由工商高一的学生吴彦坤参加老党部主办的全国身心障碍者技能竞赛当中的自行车组装比赛，得到金牌，同时嘛摕下独臂国手的资格。第一届参加比赛，都摕下这么好的成绩，让学校甲家长拢非常的欢喜。你根本这一面的时候，你根本不用管它，你完全不用管它，你只知道外面的要往前甩就好了嘛。就一定是往这一边嘛，然后另外这边的话是往这边甩，所以你一定是看的是1、2、3第3个嘛，接好了，一直编下去就好了。画面当中就有接受老师指导的学生，就是自由工商汽车科1年的吴彦坤，伊伫这届劳动部主办的全国身心障碍者技能竞赛当中的脚踏车组装比赛，摕下金牌，同时也入选储备国手。虽然有雅斯伯格的症状，但是伫老师的指导之下，悠然一步一步学习相关的知识，因为家庭的因素，予伊伫高中的时阵决定要读汽车科，希望会使较早来帮助家庭减轻负担。指导老师郑宗明表示，不管是倒一种的学生，只要有心要学习，伊拢有信心会使予伊伫学习技术方面得到满满的成果。我把他们完全当作是一个正常的学生，那
就正常他们需要什么样的一个需求，不管是在我们要给他的教给他的技术也好，要给他的工具要给他拆也好，我都是给他最好的。我以前就是很喜欢养宠物啊，我常常讲说，养宠物不是在养它活体，是养它的环境，它需要什么湿度、温度，我就给它什么样的条件嘛。那我对我学生也是这样子哦，他该要给他，我要求的是最佳的成绩，所以我给他的环境也是最佳的环境，该有的工具、该有的设备，我全数都提供给他，我给他一个舞台，让他去发展。那我想他就自然而然就有这样的很好成绩出现。这届的比赛因为无分年龄，所以吴彦坤也成为现场上少年的选手。伊表示，伫比赛当中上困难的部分就是这个叫做辩论的动作。伫比赛现场有一半以上的参赛者拢无法度完成，为了提升这部分的技术，老师也特别带伊去专业的店家来学习，同时加强练习，最后才会使顺利来完成。就刚开始部分他是从七嘴孔这边开始，他要去找他的那个。他刚开始的第一支，然后像有这种 mark， 像有 mark 的话，就会稍微比较好找。他只要有一个示范人的话，我就大概可以知道怎么编。但是像是如果是没有 mark 的话，是非常算是刚开始的时候是比较难找的。有一句话就是那个会者不难，难者不会。刚开始不会的时候就是非常的难。现在会的算是还可以，但也是有一点难度。那时候刚开始是去脚踏车店看他们是怎么编的，然后去学习。我大概也是去了差不多3-4次，还是差不多是3-4次还是4-5次，就才会的。他给我2个礼拜的时间是在练辩论，就专门就一直拆，然后一直拆一直装，一直拆一直装，然后也是一直调。同时，吴彦坤甲另外一名叶同学也参加了台中市政府所举办的比赛。虽然成绩还未出来，但是学校对2位学生的表现拢非常肯定，认为有机会摕下好成绩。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侪分有时乌阴顺雨，或者是雷雨天气，温度28度到31度，落雨几率有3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6月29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